进将，马7退6，车3平4，马6进4，车4进2，马4进3。现在这个棋呢，黑棋啊还不敢吃兵，是吧？吃兵的话，他怕他一捉，再马3进1，可能这个车啊正在巷口上保不住，车有平棋保不住，是吧？所以说先退马。车8平4，士5退6，马3进5，直士，飞至这边是了，再一甩车。大家看这个红棋这个车马兵啊，是吧？左一绕右一绕，把这黑棋啊这个子力位置啊就给这晃坏了，是吧？现在这个将啊又出来了，马5退4，这个兵呢还是不敢吃，吃了的话一将这一上马呀，可能就够呛了，是吧？这个车4进1，象7进9。这个时候呢，再等一招，看看黑棋走什么，是吧？另外就是将来可以有象9进7，是吧？扛这个马腿，是吧？或者说将来这个黑车啊，车4平3，它可以象9进7给挡住。车4平6，不对，将4平5，象9进7，马4进5，这叫底下叫将的，他落失了，一跳马一将，他回来，他回来，他再回来，平车。黑棋呢，这时候上了个马，他没什么好走了，是吧？上个马。红棋呢，车4进1。到这个地方呢，黑棋就认负了，是吧？认负了。以后呢，就是说，如果对了车的话呢，红棋啊，这个马双兵，是吧？马双兵，这个棋呢是肯定能够赢这个黑棋的马双士的，是吧？因为他这个黑棋这个马呀，暂时绕不过来，是吧？这个红棋呢会先把这个兵啊，先把这个卒吃掉，这样的话肯定输了。这盘棋来说呢，大家看呢，赵国荣获得先手以后啊，这个他这个充分发挥了他这个的功力啊。赵国荣今年也是，他大概是属虎的吧，是62年出生的，好像是吧？是61年的，反正他这个已经在棋坛呢有几十年了，是吧？他这个象棋这个功力啊，已经到了炉火纯青的地步了，是吧？他这个棋呢雄厚有力，所以说呢，他拿到了先手以后呢，他也是吧，步步紧逼。这一盘棋呢，许云川呢，是吧？虽然是这个象棋第一人吧，但是他这个布局啊走坏了以后呢，是吧？碰上赵国荣这样的这个高手吧，他也是很难翻过身来的，是吧？这盘棋呢，可以说是一盘中残局的经典，是吧？
希望这个尤其是呃少年是吧，儿童什么的这棋手是吧，应该多学习学习是吧？这个会对你们的功力有提高的。这盘的棋呢，许云川主要是输的这个布局上了是吧？布局上了。这盘棋呢是赵小龙对洪志的，也是冠亚军决战是吧？这盘棋是最大的一盘棋。现在要给大家开始介绍这盘棋。这盘棋呢，还是赵有龙先手是吧？兵七进一，炮二平三，炮二平五，象三进五，士六进五。这个红旗士六进五呢，这是近年来呀也是非常流行的变化，好多高手呢都采用。这个棋呢，据我所知是辽宁的棋手金松啊创造的，是吧？他首先走出来的。当时呢，就是说他在象甲联赛中啊走的这个布局，而且效果非常好，是吧？非常好。这个布局的特点呢是非常稳健，红旗呢非常稳健，筑步峻起，是吧？这个积小胜为大胜。卒七进一，赵国荣呢在半决赛中啊，他击败了吕钦，是吧？这个洪志呢击败了赵欣欣，是吧？他两个就是最后呢，赵有荣跟这个洪志啊，他俩在这个决赛中相逢。黑棋这个先进棋卒呢，是准备活马的，是吧？活通这个八路马，马二进三，马八进七，车一平二，车九平八，车二进六，马二进四，这个棋呢，黑棋啊还有走炮八平九的，是吧？炮八平九，炮八平六，马七进六。刚开始这个变化出来的时候啊，这个棋呢往往有炮八平九，是吧？车二平三，
将来黑棋啊，这还得补士是吧？否则有一个炮六进五穿的棋是吧？这个棋呢，应该是当时呢这个实战的结果啊，红棋啊比较理想，所以说呢以后这个棋呢就很少有炮八平九的了啊，一般都是马七进六。马八进七，车一平二，先把这个车抢出来是非常重要的。车二推二，卒七进一，黑方呢，走的是卒七进一，是吧？弃卒完，然后平炮。这招卒七进一啊，是不是有一定的问题呢？我不敢这个贸然的下断言，是吧？但是呢，我知道就是说，在以后的这个比赛中啊，在央关林杯啊这个比赛中呢，好像这个徐天红大师啊，特级大师呢，就是走的马六进七，他在上马的话呢，他就在车八进一保住，是吧？形成这么一种变化。这个变化呢，应该是黑棋啊也可以抗衡，是吧？也可以抗衡，是吧？这个棋呢，这个架子啊，黑棋也比较理想，是吧？也比较理想。这个棋呢，实战中红棋是黑棋呢卒七进一，车二平三，炮八平七，瞄着这一路，车三平四，车八进四，兵三进一，红棋呢这个车二进四啊，这个车三平四呢，然后再走兵三进一，是吧？这个保留这个红棋三路兵，是吧？应该说是就是说，是一种比较稳健的走法，保留实力。下到这儿呢，大家看一看这棋黑棋啊，应该走什么好，是吧？当时呢，就是说这盘棋呢，下完以后啊，我在想这个问题，我说红棋呢，黑棋什么地方走错了，是吧？好像这个棋呢，这个以后是不太明显，是吧？这个究竟哪步棋走错了，造成这个形势非常不好，是吧？好像是吧？不是那么太明显，是吧？这个我想呢，后边看呢，就是说黑棋这招棋啊，实战中走的是车八进四，是吧？车二进四，这招棋啊，应该来说呢，大家看一看啊，这招棋这个进车啊，跟这个车啊，应该是有些重复，是吧？因为有一个新河车了，你现在两个新河车呢也没有什么大用，是吧？而且红棋呢下步肯定要马七进六，那你这个两个新河车呢没有什么大的用处，是吧？没有什么大的用处，所以说呢，这个车二进四啊，应该是效率比较低，是吧？效率比较低，是吧？这个棋呢，
我都建议说这个棋呢，就是说走车二进六，是吧？车二进六。假如说呢，红棋啊，这个要不马七进六的话，就给压住了。他要再走马七进六呢，可能就是说呢，这个结果啊，就是产生什么呢？这么就对调了，吃掉，是吧？将来这个马再上来的话呢，红棋要打将的话呀，这个他就直视了。将来你再飞象呢，就把这个炮打了，完了吃着中兵的，是吧？这样的话，这个应该是双方局势差不多，是吧？这个黑棋啊，要比实战结果要强得多，是吧？他走的是车二进四。有时候这个效率比较低的棋啊，就是暂时看着没有什么大事情，是吧？这个从长远的发展呢，可能就对全局啊产生影响。马七进六，马六进四，吃掉。现在呢，就是说呢，这个黑棋啊，这个马呀有点问题了，上来了，炮五进四，吃六进五，象七进五。现在换掉了。大家看呢，就是下到这儿吧，黑棋啊，净少两个兵，是吧？这个可以说这个形势啊，不是那么太有利。车八退一，车八退一，这招棋啊，好像是无可奈何，是吧？如果车八拼五的话呢，对方车六拼五了，是吧？如果要走别的呢，走个卒一进一呢，红棋正好车九平六，平车叫杀，是吧？那样的话局势更坏，是吧？所以说走个车八退一。炮五平九，卒三进一。红棋呢，黑棋这招是吧？卒三进一啊，我感觉好像是，是不是走车八进三好一点呢？是吧？呃，我感觉好像应该走车八进三呢，这个更积极一点，是吧？卒三进一，兵七进一。大家看这个棋呢，黑棋这棋非常别扭，是吧？如果要是车吃了，是吧？对方炮一将，这个你再炮三退二，是吧？对方呢这个车九平八的话呢，将来这个炮啊可虑炮九平八，你撵不走了，把这炮给黑棋的炮给系住了，是吧？黑棋呢这棋呢，只能拿象飞掉，飞掉的结果就是说呢，你要将来我能退车，但是这样的话明显黑棋啊这个部署就吃亏了，部署吃亏了，而且现在红棋啊净多三个兵，是
是吧？净多3个兵。炮9平3，车2退1，这个车呢只能这么找一下平，是吧？退回来，如果落下来的话呢，可能香3退5，又怕对方车9平7，是吧？大家看的就是说呢，这盘棋来说呀，红技是非常不错的，但是这盘棋来说呢，它下的是非常稳，是吧？非常稳，可以说呢下的太谨慎了，太谨慎了，发挥不了自己的风格，而且布局啊走的也不是那么太好，是吧？这个结果就是说，这一下子就吃亏了。过去就有人讲嘛，说大赛啊无好局，也就是道理。有时候这个越重要的比赛呢，越关键的棋呢，下的越不是吧？下的越不好，发挥不了自己的风格，是吧？这个可以说呢，就是说对双方的这个心理素质也是个考验。那这盘棋呢，就是说呢，从红志呢就没有发挥出他应有的水平来，他可能也想就是说呢，下的稳健一点，是吧？将来俩人加赛快棋，加赛快棋的话，他毕竟比较年轻，是吧？赵国荣呢，可能就是说岁数大一点，他在快棋上是吧，感觉是有优势的，因此呢，就是说呢，思想里可能就是有，是吧？尽量下和棋的这个想法，是吧？兵5进1，金正兵车8进3，黑棋啊，这个车啊，在这待着也没有用，是吧？又不能一个车换俩炮，换俩炮啊，大概也输了。兵9进1，车2平5。大家看这个棋呢，黑棋啊少3个兵，还一点棋没有，是吧？这个棋是非常难受的，是吧？像赵国荣的这个功力又比较大，是吧？他控制住局势以后啊，这个一点一点的呢，就是说这个要逐步的蚕食黑棋，是吧？这个黑棋呢，很不容易，就是说呢，这个获得这个和棋机会，吃掉。兵9平8，落下。前炮进1，这个棋呢，一个是摆脱，是吧？他这个牵制，另外呢，就是说呢，这个炮走成以后啊，将来可以兵8平7了，是吧？这个棋走的是红棋啊，走的非常老练，是吧？尽量使自己的这个棋啊减少威胁，然后呢，逐步的扩大优势。车9平5。你看看有那个爱睡觉的老鼠。车9平5，车9进4，保住。卒9进1，兵8平7，后车平2，兵7平6。
这个2个兵要联手了，炮7平6，打车，把炮3平4，车6平8，对车，现在又不能对了的话，大概也肯定输了，车2平8，再把炮退回来，这样的话呢，就把这个车要给隔在这儿了，而且这个炮啊将来可以往这边闪击了，车5平4，兵5进1，卒9进1，前炮平9，这时候这个炮要发挥威力了，车8平3，炮9进3，象5退3，他要退车的话呢，炮9平8，把这个车啊给拴在这儿了，是吧？那个棋大概也要输了。车8平7，车4平3，你看这个棋子儿有点乱跑了啊。车8平7，车4平3，车7退1，车3进3，兵5平4，准备再欺负这个马，象7进9，黑棋呢不愿意和这个兵过来，兵4进1，马6退4，兵6进1，炮4平8，车9平8。大家看呢，红棋呢现在基本上已经胜定了，是吧？把这个马呀都给控制住了，而且黑棋这个子力啊已经这个散了，是吧？卒9平8，兵3进1。红棋呢，看着这个棋啊，已经够了胜利的条件了，是吧？把这3兵啊就送了，换掉，减少危险，是吧？吃掉。炮8平1，炮3进2，这是不好棋。这中间一叫将，等于
车双炮双兵是吧，5个子儿是吧，进攻这棋黑棋啊肯定扛不住了。马4进2，叫将。出将的话呢，一将大概也马上完了。士5进6，兵6平5，将5平6，兵5进1。到这儿呢，黑棋就认输了。他如果炮1平5的话，车2进5一将，将6进1，兵4进1，将6进1，车2平4，杀棋了。到这儿的话就是红方获胜。由此赵国荣呢获得了2008年全国个人赛的冠军，是吧？从这2盘棋来说呢，反映了赵国荣这个棋艺的风格，是吧？他的棋艺风格呢是非常既稳又狠，是吧？而且功力呢非常深厚。今天呢这2盘棋呢就给大家介绍到这儿，谢谢大家，再见。